数名大头家，蓝白合进入到最后的关键时刻，卡在全民调到底要不要纳入政党支持度呢？最新的民调显示，66%的民意认为应该要纳入政党的实力。侯友宜也说，他会拿出最大的诚意，不会放弃蓝白合的最后机会。侯友宜一早现身竹北的市场扫街，拜票人气依旧很旺，但眼看蓝白整合最后关键一周，却卡在全民调是否要纳入政党支持度，侯科阵营僵持不下。而根据最新媒体民调显示，有超过66%的选民认为全民调本就该纳入政党实力比拼，而不管是侯科配或是柯侯配，也都能赢过赖萧配至少6%。侯友宜再度呼吁柯文哲共同倾听民意，找出合作共识。我个人从头到尾都拿出最大的耐心、战意、诚意，一起面对蓝白合作。我也期待柯主席也能够一样，不要再回到原点，把最大的诚意跟善意一起跟国民党大家好好在政党协商过程当中，能有一个圆满的结果。未来努力的方向是内阁制，立委就变成非常重要，所以政党的支持度纳入民调天经地义，66%的民意支持柯文哲，是不是从善如流，听民意？民众党表示，候选人的互比对比可讨论，但对加入政党支持度始终没松口。侯友宜在喊话：面对蓝白合作，不放弃最后的机会跟希望，更期待就是说这一两天能够有一个好的一个结果出来。联合赛不是淘汰赛，国民党已经拿出最大的诚意去面对民众党。个人真的是小一点，啊，人民国家大一点。马英九表态挺柯文哲的全民调，还说愿意当侯科猪。协商时见证人，国民党这么回应：不在其位不谋其政啊，在协商阶段前主席其实不宜介入，蓝白合有共识了以后再来邀请马前主席参与恐怕是更加的恰当。11月24号就是总统登记最后一天，蓝白合倒数关键时刻，怎么面对选民期待，高度考验主帅智慧。好，蓝白合是否能够成局，最后关键的一周啊，马上就要看到最后的结果了。联合报的最新的民调，我们来看一下啊，民调就问了是否赞成纳入政党的支持度呢？啊，结果呢认为只要比参选人的支持度的有12%，那么认为呢要比政党实力的有20%，两者都必须要考虑的有47%，没有意见的则是21%。那么另外呢来看到，如果是啊这个赖萧配推上柯侯配的时候呢？这个联合报的民调数据呢是说会是以41%来赢过36%的赖萧配，那么如果是侯科配的话，则是42%来赢过赖萧配的36%，所以不管是柯侯还是侯科都会领先赖萧配。好，我们听到柯文哲怎么说呢？他说啊，比例啦、占比啦、互比啦都可以讨论，时间是不等人的，这两天一定要来做出决定啊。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侯朱马柯明天早上10点就要来协商了。好，侯友宜也说呼吁柯文哲拿出最大的善意诚意和国民党来政党协商，好，个人要小一点，人民跟国家要大一点，侯科或是柯侯配大家一起并肩作战，所以蓝白整合是不是终于能够见到曙光呢？好，我们可以看到事实上呢，我们这个60%民意的期待都放在这里，明天的侯科朱马将会重启会谈，那么如果蓝白能够和，那当然就是呼应了这60%民意希望能够下架贪腐，但如果万一真的最后谈不拢的话，会不会遭到民意的反扑？会不会蓝白都受伤呢？立文怎么看？如果谈不拢的话，我觉得国民党会受伤最重，因为毕竟民众党它本来就是小党，然后它正在崛起，就是正在不断的壮大当中。但是呢，国民党呢恐怕会从去年一个非常盛大的胜利，一下子烟火放完之后，面对的明年1月13号的落选，恐怕会成为大家万夫所指的对象。所以，我觉得这是为什么马总统在这个关键的时刻，他不得不跳出来的原因。事实上，到上个礼拜，我觉得大概绝大多数的人都心中有数，蓝白不可能合了，其实已经破了，只是两边都不愿意当那个出来宣布破局的人。否则的话，今天都已经几号了？11月20号就要开始正式
展开总统候选人、立委候选人的登记工作了。所以在这个之前，真的还有时间吗？如果不是在最后一刻，马总统跳出来，希望不要放弃，透过全民调赶快完成整合，否则这两三天不会有这个突破性的发展。但是这个突破性的发展在明天早上真的可以出现奇迹，让蓝白在很短的时间之内接受共同的游戏规则来决定正副人选吗？我心中还是一个非常大的问号。为什么呢？因为即便连马总统都说，长期以来各党包括国民党在内都是使用民调来决定提名的人选，没有理由横生枝节发明各种古今中外没有人听过的制度，让大家怀疑国民党的诚意，也让大家怀疑国民党输不起，不敢透过全民调来决定正副人选，反而使得在这个关键的历史时刻让赖清德躺着选就可以过关。所以提出来了这个全民调，但问题是说，你们大家可以看得到，其实党中央跟侯办是非常强力的抗拒的，还是认为说至少一定要放进去政党支持度的这个民调。但是对柯文哲来讲，他觉得放进政党支持度的民调他稳输的，那所以国民党要一个国民党稳赢的侯友宜一定会当政的游戏规则才能够接受。而柯文哲对于如果这个游戏规则就是侯友宜稳赢的话，他是不会接受的。其实关键就是一直卡在这里嘛，这个我们大家讲过很多次了。那么会因为马英九的出席明天就会有很大的转变吗？这两天我的观察，事实上侯办卯足的力在大传所有黑科的很多的文章跟梗图，所以我没有感觉到马英九的谈话有力挽狂澜，然后让所有国民党的人枪口一致对外，反而可以听到最近大家讲到说，哦，国民党是不是很多的基层炸锅啊，很多人对马总统的谈话不以为然啊，甚至于今天早上都让我非常意外跌破眼镜的看到我们的党团，因为在党中央跟侯友宜本人都已经约好了明天早上要在马总统的见证之下跟柯文哲进行可能就是最后的这样的一个谈判的时候，我们的党团居然跳出来反对马英九的出席耶。那我觉得我们党团不应该在这个时候做这样子的一个新闻发布，因为我们党团从来没有讨论过这个事情。那在这个东西只是展现出你可以看得出来侯办是不以为然，是抗拒的，是不愿意接受马英九的意见的啦，讲白了就是这样。所以对明天我不敢乐观，但我也希望在这个时刻大家不要以为，甚至于我觉得传出来我觉得那个是很不恰当的，我希望是媒体就是喜欢见缝插针嘛，媒体就是喜欢报这种新闻。我希望是因为你难免，因为我听徐小欣的解释啦，我也不知道是真是假，我也不知道到底是怎么回事，难免在会议里面会有一两个人会有这样的意见，但它并不代表国民党的意见嘛。就说哦，如果是这样的话就要全面开战，就是国民党要战科，那你不是莫名其妙吗？我们不是应该战赖吗？怎么变成战科了呢？所以我希望国民党不要沦为民进党免费的侧翼啊！我再讲一次，我希望国民党不要沦为民进党免费的侧翼，然后呢每天去打柯文哲而忘记要打赖清德。那这也是我再讲一次为什么马总统会在这个时候跳出来的原因。第一个，我认为真正爱中华民国大家不需要去质疑马总统的用心，真的很担心让赖清德再继续连任当选，这个国家会怎么样不堪设想。那国家的利益应该跟政党的利益是一致的，所以也不需要在这个时候去质疑马总统他是在帮柯吗？不是在帮国吗？国民党不要这么没出息，真的
不要认为在一个游戏规则里头我们不能够赢，然后就怀疑自己曾经是党主席是总统的人。其实马总统出来我是非常感动而且很佩服的，这才像是一个当过总统的样子，这才是一个像是当过党主席的人。在这个时刻不让国家掉入万丈深渊，也不让国民党掉入万丈深渊，我觉得让很多人看到或许马总统才是我们心目中真正代表政蓝的想法，执政精英的态度，知识蓝的想法，可能跟过去这一段日子里头常常在媒体发言的很多大家认为是代表国民党跟蓝军的人，我们都不认为他们代表国民党跟蓝军。我认为马英九讲的话才是真正代表政蓝国民党的人这几个月来心中的忧虑。所以对我们来讲，国家的未来绝对是最重要的，而我们政党的未来必须跟国家的利益是一致的。当你所属的政党，当你支持的政党的利益跟国家的利益是不一致的时候，你必须去鞭策督促你的政党回到正轨上来，而不是放弃国家的利益，继续的愚昧的去支持政党一时错误走偏的决定。所以我希望明天这些可以有幸在这个历史关键时刻进到那个小房间里头去谈的人，不是嘴巴上说把个人的利益放到最小，而是你心里面真的要这么想，否则人民跟历史绝对会叫你付出代价。明天这场重要的协商就要登场了，还请出了马英九来当见证。侯友宜他喊话了，说希望个人小一点，人民国家大一点。柯文哲也释出善意，说他不会预设立场。其实我们知道蓝白整合为的当然不是政党的利益啊，而是为了六成希望能够下架贪腐的民意，是为了希望两岸不要有战争的民意。光是把这些民意放在心中，蓝白还可以有不合的理由吗？汉廷怎么看？现阶段整合真的是非常来不及。如果我们比照相关的民调，现阶段侯友宜个人加上柯文哲个人应该有达到 50%， 可是呢，民调侯柯或者是柯侯大约只有40%，表示呢，即便合了，我们也会流失快要10%的选票。那第二个，如果我们相较过去三个月前做的侯柯或者是柯侯都有40%多，但现在来做我们可以看到只剩下40%。所以呢，随着这两个月蓝白合的一些纷争，讨厌合的人也在降低，而这最终不论合与不合，最终都只是让下架民进党的几率更低而已。所以现在这个阶段真的是再不合就来不及。我们说过，否则就光连电话民调的时间很可能都会来不及。那现在呢，我认为有一股声音很奇怪，觉得好像说这个马英九出来，马前总统出来，韩国瑜市长出来，是在害侯友宜。那怎么会有这种想法呢？他们有什么样的动机跟理由要害侯友宜呢？我反而认为，如果拒绝了马前总统的接受跟提议，那才是真的害侯友宜啊。因为实际上马前总统所提出来的侯柯柯侯 VS 赖萧的方案已经让民众党和国民党都各退一步了。民众党最早期要求的是说，哎，这个是淘汰赛，对吧？赢的人决定副手，副手呢是没有侯柯在同一张选票。但是现在呢已经接受干嘛，侯柯柯侯一定会在同一张选票，是同一组的。而同样的，国民党也退一步，退什么呢？就本来可能有初选啊，有日本模式啊，什么模式啊，现在也退，变成了侯柯柯侯 VS 赖萧。而这个模式某种程度已经把政党实力纳入计算在内了嘛。因为如果你是国民党的支持者，你当然接到电话你就会支持侯柯，不会支持柯侯啊，对吧？而且呢，一旦决定之后，政党一定也会发挥自己的影响力。比如国民党就会告诉所有的县市长、立委啦、议员，所有的庄脚，你接到电话就支持侯柯，难道他要支持柯侯吗？同样的，民众党也是告诉大家，你要支持柯侯啊。
那当然可能会有一些细致的操作，比如呢，哦，国民党的支持者你就回答支持侯科，但如果柯侯 VS 赖萧的时候呢，你就未表态、未决定，对吧？在民调的凸显上就能够让侯科的比例多一点，很可能民众党也会类似的一些影响。所以本来就是定好规则之后双方各自努力，哪有在规则出来之前就在算计说，哎呀，这个一定对谁好对谁不好，你都还没拼你怎么知道对谁不好呢？如果现在一说啊，我们要比某种方式，就立刻认为说啊，这可能偏向柯，这可能偏向侯，那都是对自己的候选人太没志气以及太没自信了。所以在明天大头们就要展开谈判了，那么在现在啊，关键的几个小时还是要来说一些这个真心话是啥？没有，第一个其实很简单，就是减少互骂，减少对骂，对吧？这蓝的别骂白啊，白的也别骂蓝啊，任何呢，不论是蓝的或白的主张什么互相开战的，我都怒其不至。为什么？因为假设未来整合成功了，那你现在骂半天不就成为猪头吗？对吧？你现在骂柯文哲，那骂侯友宜骂得很凶，哎，那最后人家就问，为什么你要骂自己的副手呢？那绿营是不是会抓着你的这个话，未来挑拨离间？哎，你看你们过去自己都对自己副手骂成那个样子，所以现阶段不要骂。那第二个不骂的状况是，假设没有合成功，那你如果再骂了，别人也会拿你的这个话干嘛呢？对方的支持者就会不爽嘛。你蓝的骂白，白的骂蓝，最后即便你自己心中的支持者变成第二名的时候，对方的那个支持者也会因为你过去骂我，所以不愿意弃保给你，导致你自己的支持者胜率降低。所以无论怎么盘算，现阶段蓝白互骂都不是优先的事情，关键当然是一起来比赛谁骂赖清德骂得比较好啊。甚至呢，你要是笼络对方的支持者，侯友宜当然也希望能够争取到柯文哲支持者的选票啊，因为最后如果不合的话，也是希望柯文哲的选民能够投票给他，反之亦然。所以在现阶段，假设明天能够顺利谈出一个好的结果，真的有一个所谓的竞争跟比赛的机制，我们现在也不说哪一个机制一定好，因为明天很可能谈出来是一套全新的机制，或者明天呢把什么政党啦或手机啦通通都考量进去，有一套新的模式，反正只要他们都同意了，我们还有什么意见呢？所以对于支持政党轮替爱护中华民国的朋友们，最简单现在的想法就是全力支持明天的大头会谈，并且期待有一个好的结果。这个结果无论怎么样，如果是一个竞赛的阶段，那么呢，双方就各自努力来竞赛，为接下来的民调比试争取更多的支持。就像最终的选举一样嘛，选举的时候你也是要为自己的支持者拉票，对吧？那如果接下来下一周要民调，你也是要为自己的支持者拉票啊。我要帮侯友宜拉票，如果接到电话你要回答侯柯配，对吧？那我是柯文哲支持者，那你接到电话你要回答柯侯配。所以大家各自去比赛，就算是有纳入政党也是一样，你就呼吁你的政党的朋友们，然后全力的支持。所以这才是一套所谓的公正或者是公开跟公平的竞争。如果双方都已经谈好，那么说实在话，我们这些小市民小老百姓，我们就静观其变，乐观其成，并且期待有一个圆满的结果，最终才能下架民进党。合则两利，不合是双输啊！政治现实摆在眼前，柯文哲有空战的声量，侯友宜有陆战的实力，要加在一起才能够下架民进党啊！如果说要结亲家，两家人不是应该要坐下来好好谈吗？如果谈一谈，谈的变成冤家，那不是平白保送了民进党继续执政，会不会变成是坐使贪腐势力更加的壮大呢？甚至未来的在野党跟老百姓，如果想要监督或是制衡执政党，会不会变得更加的困难呢？施老师怎么看？我想大家有共识，就是说蓝白河要下架民进党的胜算是比较大了。不过话又说回来，真的是不得已的时候，三角形的沙卡度的时候未必会输，甚至于万一蓝白之间差距到这接下来的差距比较大的时候，也许最后关头支持者会自动弃保也说不定了哈。不过我想大家都同意，就是说现在哈不要撕破脸了。毕竟哈覆水难收哈，不要口出恶言啦，我想这是应该是这个样子了。那我们也说，朱主席到现在一年来内部的整合也算是，我也觉得他的努力相当的有贡献。那侯市长呢，其实相当的低调了哈。那但是这个时候我们看到马总统相当程度代表是战斗蓝或知识蓝，已经讲了一些他的观点。然后呢，韩市长他应该是代表军工教也讲话了啦哈。我觉得说应该像
相当程度代表国民党内部的一些大多数人一些想法。只不过说我们也知道说现在看出来南部的这个部分，我觉得这个南部的这个国民党的这些有不同的意见，我看这也是跟他的选区不一样了。我看像都会区的像台北或高雄市的这些小基大概都会赞成和啦，然后呢这个南部的这些地方派系有意见的表示不高兴的，我觉得也是可以合理站在他的立场。我希望不要把这个马王豆这个东西又把它扯出来了，你真的是几年前的事情了，好不容易。那其实汉廷刚才提的也没有错了，就是说其实民调里面除了个人支持度里面有相当程度是代表政党啊，而且你另外又加一个政党的时候会觉得说啊，你那边灌两次了。不过我是要提醒，就是说其实真正的要合的以后呢，总统制之下两个都很强势的，坦白讲这是一个很难很难的。你知道就是看到以前看到罗斯福跟华德士那个部分嘛，那个吵得一塌糊涂，后来就找了一个一口推推的杜鲁门，就很听话嘛，对不对啊？所以我们看到像钱你那么厉害的副总统，那么有潜力的也是很少，因为小布希不太管事嘛。所以我是觉得说，其实这些东西如果真的要合的话，两个政党其实要执政，其实不是那么简单的。好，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